最近病毒很可怕。真正无唔对，我跟你讲，你们感冒或者是身体不舒服的时候，你们通常会怎么做？看医生。最省钱的就是多喝水、多睡觉，我们的免疫力就会提升。但是有时候你看我们自己关机，你看哪哈？我长期电话我跟你讲，几块钱太高不用。我们家里是不是都有超配枇杷膏？我跟你讲，超配枇杷膏里面有60%的砂糖，你去假低哈。除了会促进胃食道逆流以外，因为它里面有枇杷叶、有远志这些，还有甘草，有一些的口感有一点苦味嘛，所以它用很多糖让大家比较好入口。第一点，这也是糖，糖会增加我们血糖的负担。我们台湾的绿柠檬经过100天的发酵，有8倍的浓缩。我们直接冲热水。没有很恐怖。你也要喊人辩论哈，是要喊完王根哈，你的喉咙就很舒服了。